玩家们还记得曾经在 NDS 平台上大受欢迎的任天狗吗？现在 Switch 也有一款可以让你养可爱宠物的游戏，小小伙伴狗狗 and 猫猫即将发售中文版咯。本作有许多品种的狗狗和猫咪可以选择，每只宠物都拥有自己的个性，不同的细节组合将有超过300种以上的独特宠物等着与玩家邂逅哦。玩家可以利用 Switch 的体感与触控功能来触摸宠物，也能够带他们去散步或是玩飞盘哦。当然能够自由装扮宠物也是游戏的一大特色，除了衣服之外还有帽子、眼镜等配件，让宠物们每次都能够美美的出门。另外游戏也支援拍照功能，玩家可以将他们最可爱的模样随时记录下来哦。小小伙伴狗狗 and 猫猫中文版预定于今年春天发售，到时候大家就可以和可爱的猫猫狗狗共度每一天咯。